唱一首歌吧。唱一什么歌呢？你是我的眼。哦，刚刚从失恋中走出来的张云雷啊。张云雷是我徒弟，对，从这么大的时候跟着我长起来的啊，从小学太平歌词、京韵大鼓、西河大鼓、莲花落竹板书，沾曲艺能唱的，在他十岁上下的时候，在舞台上都唱过。对，啊，后来长大了又学的歌，我也不懂这个唱歌，我教不了的。